卫生还是挺好的，虽然说不是很贵，便宜啊，但起码卫生还是挺好的。那可以吧？干干净净的啊，虽然便宜，但是它是非常干净的，是非常干净，可以啊，真的可以。虽然是30块钱，但住着舒服呀。外面呢，就是后面这里窗户一打开呢，这窗户一打开给你们看一下，这窗户外面就全部是核桃地，城市要890，问一下有没有小姐姐，我服务你，太便宜了啊！有蚊子，不关起来的话有蚊子，还是挺干净的，还是挺干净的。你是一天到晚开，睡觉的时候开不开？是什么意思啊？那个飘飘什么意思？带你们下去聊下天啊，最便宜的旅社。带你们下去聊会天，我就准备下播了啊！我再下去一下，在房间里面不怎么好弄，没有空调，不需要空调，好解。这种地方需要什么空调？你晚上都要盖被子的，晚上都要盖被子。我说等你睡着了还开播不？不开播，不用锁，那个房门不用锁，没啥东西，放心的，不用锁啊，不用空调，他们这边楚雄这边都不要空调的，要空调你也用不上，锁啥门呢？老板娘这么多家产在这里，晚上放到这里他都不怕别人偷，看到没有？这些地方呢，这些玉米啊，这些当然没什么人拿了我，但是这些饮料啊，V8这些东西他们都不锁门的，开玩笑，我有啥好锁的？没必要锁啊。怎么又下来了？我在房间里面给你们直播啊，我再下来播不好吗？是云南人还是东北人？哎呀，上次那个谁说的那个要核桃油啊？他这里有核桃油卖啊。上次那个是调美心情要核桃油是吧？老板娘，你家这个核桃油是怎么卖的？核桃油120块一桶啊，5升。多少升啊？这个5升。这个5升啊？这个就是核桃榨出来的油，这些都是核桃油。那个调美心情应该不在啊。5升就是5公斤啊，这个就5公斤，120块，好多核桃，120块一桶啊，那个珍惜真爱，这个是纯纯正正的核桃油，是他们自己榨的，哪里都有核桃，什么都不缺啊，核桃最多。啊？什么？我说叔叔开直播。没事，我就闲聊一下，也不算开播吧，就闲聊一下。好不好？我想，妈妈你走开你这早已老大叔叔不好开直播真的。没事。你们家也收核桃啊？核桃也收。收的话多少钱一斤收啊？你收他们？这个商业机密。是活的，是青皮的吧？青皮的。1块多。1块多，1块5这个样子。差不多。这个茶台大气，有没有牙签？然后老板娘家里面呢，核桃也卖，茶叶也卖，这些上面都是卖的茶叶，都是卖这些古树茶。哎呦，你又来了？对，核桃有120块10斤啊，120块10斤。家大业大啊！家大业大，你不要吹牛。没有吹的，不是我吹的，
不是我吹的，是他们说你家有实力。哦，没有。嗯。他们说你家有实力。是核桃吗？啊。这个也是你们本地的石榴。嗯。又可以上链接，我上啥链接？你泡杯嘛，我喝一杯嘛。让老板娘泡杯茶给我们喝一下。啊。古树茶。古树茶啊。泡一杯古树茶来喝一下。你看我，妈妈一直看着啊。核桃油没有链接啊，核桃油没有链接。我结婚游戏，你玩结婚游戏好吗？我玩什么游戏啊？玩什么游戏啊？你刚刚说什么游戏啊？其实帅哥你可以卖东西的。奶奶，我跟你说句话。你又没有链接。你又没有链接。哇，好漂亮！谢谢。还送你了一个画展呢。哎，谢谢。看，还送你一个。他们现在都有人问你买这个核桃油买啊，那我怎么卖给他呢？卖不了啊，你这里都没链接，又没链接，又没啥的。哎呦，你要看一下。我想，你不要摄像头对着我了，你对着你自己。对着我自己啊。给你泡茶喝。哎呦。不会喝茶，我不知道哪一个好喝。你随便泡一杯嘛，随便泡杯。不能太随便吗？你去你妈妈那里，对，叔叔开直播了。你想买茶叶，你买茶叶也买不了啊，这又没链接的，我也喝不出来，主要是我不会品茶，我也不可能跟你们说这个茶好喝还是不好喝。云南的古树茶好喝是好喝，肯定好喝。肯定好喝。但是他没喝过嘛，所以说这个怎么说呢？他们在问这个核桃油怎么卖，但是我呢又卖不了，没有链接。这核桃这个多少斤？多少核桃能榨1斤油出来？这个不好说。不好说。要看它壳的厚和薄。壳的厚和薄。然后核桃仁的饱满度。妈妈，这个不一定。妈妈，我们玩家游戏吧。如果敲门，你就要开门，好吗？什么？看看黑凳子，哪里有来的黑凳子啊？是你的家。黑凳子是什么意思？那是我的家。自由的小鸟，那个黑凳子是什么意思？然后我来找你，你家，我敲门，你家大爷啊！我敲门，你家大爷可是来了，敲门声。今天搞得有点累了。下面有个大村叫什么村啊？往这边走。这边走。往这边走，有个下面比你们村还大的那个村叫什么村啊？应该是达诺吧。达诺。达诺村。达诺村是不是有200多户啊？200户应该还多。200多还多。你应该只是看到了你以前看到的。他们在上头上还是有村子的。还有村子。它是一个村委会的。哪个黑凳子啊？老板娘右边一条，你们看到有黑凳子吗？这条凳子啊？这条凳子啊？请进。是谁？我，你宝贝。请进。这个凳子啊，老古董啊，这个凳子是老古董啊。漂亮不？漂亮，这个凳子。收回来的是吧？好多人喜欢。好多人喜欢这条凳子。珍藏好不好？这是珍藏版。帅哥坐一下。好。快乐。哦，他们要看一下这个凳子啊，这个是古董啊，对的。那这些搞得好看啊，这几个也搞得漂亮啊，是吧？这几个也漂亮。就是这酒没打理，所以说特别乱，你别没有。星星，你看。哦，这是什么？金子，用金子这里很亮。金子吗？这金子啊，那发财喽！这个是金子的话，这金子不得了啊！这一坨金子，
问一下老板娘卖不？妈妈，这个卖吧。钱到位都可以卖啊，钱到位都可以谈。我想问你买不？对啊，那个自由的小鸟，那肯定卖啊，这肯定卖啊，只要钱到位嘛，这个东西都好谈。钱到位都好谈。这个应该是收回来的啊，在村里面去看的时候，那条凳子啊，是你家祖传的吗？好多年的。有多少年了？10多年了。10多年了。哎呦，小妹妹。我们开始做茶的时候就有。刚开始做茶的时候，这条凳子就有了。其实也就是摆着，也没人做。